这只幼鸟上一秒还饿得呱呱叫，下一秒竟吃掉了鸟妈妈递来的整只蜥蜴。真没想到这只尚未睁开眼睛的小鸟，一天居然要吃这么多的食物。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看看刚出生的小鸟是如何进食的。为了成功的养大孩子，鸟妈妈一大早便开始了忙碌。勤劳的她刚出门就捕捉到了一只螳螂，尽管小幼鸟还未睁开眼，但她却凭着敏锐的嗅觉闻到了美食的味道。刚接过妈妈递来的螳螂，便一口给吞了下去。待吃饱喝足后，小家伙还悠闲地打起了盹，仿佛在享受着安逸的时光。可还没过多久，鸟妈妈就又带着几只蚂蚱飞了回来，给小幼鸟作为餐后甜点。别看这些蚂蚱很小，但却富含丰富的蛋白质，对雏鸟的成长至关重要。小家伙也是不负众望，3下5除2就直接给吃了个精光。看着小幼鸟似乎还没吃饱，鸟妈妈又转身带回来了一只蜥蜴。虽然第一次面对这么庞大的猎物，但小家伙却丝毫没有害怕，还是直接张开嘴巴就往嘴里塞，下定决心势必要把这只蜥蜴给拿下。然而小家伙似乎高估了自己的实力，毕竟这可是只体型跟自己差不多的动物，再加上蜥蜴尾巴又长，幼鸟吞起来真的颇为费劲。不过还好小家伙十分的聪明，懂得不停地变换姿势，一边休息一边借助树洞的力量往自己嘴里塞。最后经过一番努力，小幼鸟终于将整只蜥蜴给吞了进去，可这长长的尾巴还是卡在了嘴里。没办法，小家伙只好尝试呼叫妈妈。听到动静的鸟妈妈着急地飞了回来，顺便还带上了一只蚂蚱。看着小幼鸟这番模样，一时之间鸟妈妈也没了办法，只好叼住蚂蚱就使劲往幼鸟嘴里送。结果试了好几次，还是没能将食物喂进孩子嘴里，鸟妈妈这才无奈地飞了出去。这次进食消耗了幼鸟大量的体力，没过多久它便进入了梦乡。鸟妈妈生怕孩子会饿着肚子，半小时以后又带回了一条壁虎。刚听到动静，幼鸟便又张开了嘴巴，准备享受妈妈带回来的美食。由于有了上次吞食蜥蜴的经验，这次雏鸟进食壁虎看起来十分的得心应手，速度也比之前快了许多。整个过程还不到2分钟，幼鸟便将硕大的壁虎全部拿下。进食结束后，小家伙又开始了呼呼大睡，直到等到傍晚时分，鸟妈妈又带着蚂蚱回到了洞穴。看着小幼鸟胀得像皮球一样的肚子，这次鸟妈妈并没有着急地把食物喂给孩子，而是转身带着食物飞了出去。因为她明白再这样让孩子无节制地吃下去，幼鸟极有可能随时会被撑死。就是不知道小家伙每天吃这么多，它最后都能消化得了吗？